道济不是已经被毁了吗？区区一个武道四级，怎么可能拥有如此强大的力量？我的道济之前确实是被斩了，但我难道就不能重塑道济吗？真不愧是他，如此雄厚的道义，秦南距离道境大成，恐怕已经不远了。现在，该以你们的性命向我赔罪。不行，你不能杀我，我可是独立仙王的儿子。 秦南，不可！这是他咎由自取，自作自受。贼子，你敢！大胆秦南，竟然想要当众残害同门，现在立刻随我前去掌教至尊面前领罪。这可是生死之战，他既然接受了，就应该要做好殒命于此的准备。 简直无法无天！现在速速将他们三人放走，我还能考虑留你一条性命。哼，这下事情闹大了。哼，留一条性命？独恋仙王，你好大的口气！凤凰，你什么意思？难道你想眼睁睁地看着他斩杀我儿子吗？你小子，看在我的面子上，这次就饶过他们三人，可好？ 凤凰长史，是他们三人找我麻烦在先。哎呀，你和他还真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脾性。这次就当卖我一个人情，如何？也罢，既然长史大人亲自开口，这次我便饶他们一命。不过，死罪可免，我最难逃。红了，经脉都被震碎了。 如此重伤，恐怕日后修炼无望了。秦南，竟然如此重创我儿，今日饶不了你。住手！凤凰，我告诉你，今日谁都救不了他。父亲还不知道秦南已经重塑了道基，掌教至尊绝对不会站在我们这边的。独令。 停下吧！师兄，长萧至尊和荒雷至尊怎么来了？应该是为了秦南，毕竟秦南重塑了道基。什么？秦南那小子居然已经重塑了道基了？今日之事，待会儿再找你算个明白。弟子在此，恭迎师尊驾临太荒之界。 什么？长萧至尊和荒雷至尊的师尊？弟子长空，拜见师祖。弟子风华，拜见前绝前辈。师尊，前绝，莫非是上一任掌教前绝老道？不是传闻，他已经陨落在第一仙域了吗？不必多礼。秦南。 琼宇太皇宗有你这样的弟子是前所未有的好事，今日我便来为你主持公道吧。师尊要为秦南主持公道？哎，独令，带上你的宝贝儿子，去恶渊磨练百年吧。恶渊，师尊，这不公平啊！嗯，弟子领命。 早知秦南已经重塑道基，我绝不会让红儿去找他麻烦。哦，没想到前绝老道为了秦南，竟然不惜处置独立仙王。秦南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琼宇太皇宗的六大核心弟子之一。今日你受了不少委屈，天材地宝、灵丹妙药，想要什么，我都可以满足你。我没什么想要的。 既然如此，这部琼宇太皇经送你了，拿去好好修炼吧。我走了，小友保重。师尊，等秦南重塑道基的事传遍九天仙域，其他无上道统恐怕都要傻眼了吧？哎，没机会了。飞月给我传来神念，万道仙令中。 不能出现秦南的任何消息。什么？
在万道仙令中封锁一个人的消息，代价巨大。他究竟图什么呀？他只说发现了些东西，现在不宜让人关注秦南。 就是说，之前做的都是白费功夫吗？不，事情还有转机。秦南要进入第四小仙域，在那里，连琼宇太荒宗的老祖都护不了他。而且，我们还可以把他的消息告知其他的无上道统，借刀杀人。不，这还不够。待我登临九天至尊，你随我一起前去，亲自诛杀秦南。 我们此行要去的第四小仙域，又被称为混乱之域，那里没有任何规则，可以为所欲为，前提是拥有绝对的实力。